这个人在这儿大喊大叫的，有点不正常，离他远点吧。南美这边好多人都不正常。哎，我的给自行车链上油那个油小油盒不知道放哪去了，屋里太乱了，或者再买一个吧，买一小瓶，在拼多多上买一瓶，下次。哎。啊，这老美这边晚上反正大街上的很多人都不太正常，要加小心。哎呀，我最近有意识的吃了一些青菜。布鲁塞尔甘蓝呀，或者那种黄颜色的角瓜，但是不禁饿啊，青菜不禁饿，还得吃肉吃米饭禁饿。哎，老美他们吃的东西油炸的比较多，能量比较多吧，所以营养还是挺重要的。其实，在国内的时候，其实很多人都是营养不良，现在看啊，确实是营养不均衡。也是维持生命体征。你不懂吗？这个人说，这个男的在电话里跟对方说：“Don't you understand that？你不懂吗？你不明白吗？”吵架呢，跟女朋友吵架呢。国内最近肥猫。这个人挺火啊，他是在网上认识一个女朋友，结果给女朋友转了80多万吧。后来他的女朋友还他30多万，所谓的女朋友啊，总共就见了2次面，在2年的时间内，肥猫通过陪练游戏，他很胖，有200多斤吧，老家是重庆的，好像有个姐姐。后来他姐姐在网上发视频，说他弟弟的事儿，完了就突然上了热搜，就把他的弟弟的这个前女友给扒出来了，说骗钱怎么着？哎呀，还是要加小心吧，人心不古啊，还是不要恋爱脑吧。那么一个小伙子就轻生了。而且之前他吃的外卖啥的都是很便宜的，都是10块多钱的，没有太贵的。到他去世之前，他跟朋友说他很想吃麦当劳，但是麦当劳可能贵吧。后来一些比较善良的人呢，知道这个情节之后呢，就是。点了好多麦当劳之类的，就送到这个江边，因为他好像从重庆一个大桥跳下去的吧。然后这些好心人点餐，让快递小哥送到这个大桥边上，好像是。然后还点了一些其他吃的，但是麦当劳他们都里边放的什么薯条呀、鸡腿呀，都按照点单的要求去放的这些。吃的，但是其他餐馆呢，有一些就放的空瓶，他们也知道这是，哎呀，这是祭奠已经逝去的人呢，他也没人吃，就拿这个空包装水呀或者空盒那么应付。但是后来这个事被曝光了，这些店家都架不住劲了，给赔付了10倍的订单的价格吧，赔礼道歉，开除涉事员工。所以说，其实还是。哎呀，诚实守信吧。人家点餐，虽然说你知道这是用于祭奠祭品，对吧？祭品还是最好用真实的吧。不过你看咱们传统的，老人去世了烧纸钱呀啥的也是假的，是吧？他也不能烧真钱，或者烧什么沙发、什么汽车、美女，都是纸糊的，金山银山这样的。哎呀，所以也挺有意思。但是整体这是个悲剧啊，一个生命就这样逝去了，而且，哎呀，
就是有人说这个肥猫可能成了舔狗了，就是很卑微的去乞求一份情感，而且这个女的比他大6岁，是7岁啊。哎呀，所以很唏嘘啊。人还是先把自己照顾好吧，对自己好一点，不要失去自我。唉，这警车好几辆在这儿堵着呢。今天听一位老先生在电视里啊，他讲他在南非的历险记啊，说那边警察就那边的警察什么抢钱呀，怎么着，是挺黑的，就是警察直接把他给车给拦住，把他车上的钱给搜走啊。确实是华人在外面不容易，他说为什么？华人舍着命去外国挣钱呢，就是觉得赚钱比较好赚，赚钱这种诱惑就大于他们被伤害甚至失去生命的这种恐惧了，对吧？所以说，哎呀，华人挺不容易的。他是最后在加拿大定居了啊，之前年轻的时候跑了好多地方，好多国家啊。他老婆好像跟着他一直，反正其实人追求什么呢？稳定也挺好。有很多人说：“哎呀，我就不喜欢这种一眼能望到头的这个人生。”其实一眼能望到头不挺好的吗？正常的结婚生子啊，把孩子养大，把老人对吧照顾好，这也挺好，也是一种幸福。其实人生不一定要折腾，或许每个人都有他的命运吧。还是要听从内心的声音，也要顺着老天的心意啊，呵呵，不好说。人其实一辈子到最后，真说不清自己这一生过得是否正确，是否值得。哎呀，不好说，对。反正，总之对自己好一点吧，然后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。反正我觉得，对我来说，现在学习英语呢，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学英语是一种乐趣啊。翻译资料也是啊，有压力就不好了，尽量减少压力吧。压力和焦虑使人脱发。你看，硅谷这边的码农倒是赚钱比较多，但是也是青春饭吧，而且他们的知识更新很快，几年就。知识就全刷新了，对吧？而且对身体也是个很大的一个考验，对身体。啊，其实美国这边华人的状态整体，我个人感觉不是太好啊，很多都已经被绑定了，就是越努力就觉得越有压力。就像德州一位朋友讲，你看其他华人的孩子都学高尔夫球，我们孩子也学呀。过段时间带着孩子去日本玩，坐游艇啊，怎么着？哎呀，反正我觉得人生的乐趣分好多种，有的昂贵，有的不昂贵啊。反正有的时候看看书了，睡个好觉了，对吧？交个朋友了，也是一种享受嘛，也不一定非得打高尔夫球，练习什么马术也不一定，对吧？所以，各自追求各自的这个幸福吧。啊。